诗篇16篇大笔的金诗。上帝啊，求你保护我，因为你是我的避难所。我要对上主讲，你是我的主，只有你是我幸福的源头。地上的圣徒实在真尊贵，甲因做伙是我上大的欢喜。去缀别个生命的人，一定加添痛苦。我毋参与因的献祭，嘛毋敬拜因的神明。上主，你是我的产业，我的福杯，你固守我应得的份额。你将真水的地分予我，我得到的产业实在真好。我要称赞甲是我的上主，眠时我的心指点我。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，伊伫我正边，我袂动摇。所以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神快乐，我的肉体安然自在，因为你袂甲我放杀伫阴府，嘛袂互你忠诚的子民落去深渊。你会指示我活命的道路，伫你面前我有满满的欢喜，伫你正边我有永远的快乐。